未来世界2170年，基因污染席卷了整个世界，土地无法耕种，动植物之间的边界越来越模糊，有很多杂交变异的生物，比如用肺呼吸的树，像蛇一样的食人草，可以和子弹一样快的萤火虫，以及能捕食人类的植物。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极有格调并且后劲十足的废土科幻片《维斯珀》，画面精致唯美，配乐极富冲击力，与好莱坞式的狂轰滥炸非常不同，是一部看后让人细思极恐的佳作。烂番茄至今仍有91%的新鲜度。话不多说，正片开始。13岁的天才少女安娜带着无人机在沼泽中寻找食物，发现了一个变异土豆放入背包里，这个土豆将是她这几天的食物。接着她发现了一只五彩斑斓的肉虫子，把虫子收好准备回家。安娜轻车熟路地穿过家门前像蛇一样的食人草，这些食人草会攻击每一个经过的生物。回到家中，将变异的土豆和自己饲养的面包虫混合在一起，装入袋子中，拿到卧室，将袋子中的混合物输入到全身瘫痪的父亲体内。安娜的父亲原本是城堡的一名士兵，城堡和平民的世界不同，那里资源富足。自从安娜的父亲受伤后，便被城堡的统治者遗弃了，现在只能依靠着安娜制作的呼吸机才能在这样艰难的末世中勉强生存下来。安娜急匆匆地照顾好父亲的早餐，和无人机来到一个废旧的秘密实验室。这个无人机并不是简单的传统科技产物，它是生物技术打造的，能和瘫痪在床的父亲产生神经映射，父亲可以通过它来说话和观察。安娜将早上发现的肉虫子放入器皿中，用特殊的试剂分离出它的基因。安娜一直想解开为什么种子不能生长和繁殖的基因密码。这时外面传来异响，安娜急忙带着实验的器皿离开实验室，发现只是个漫游者。他们终日保持沉默，没有任何交流行为，只是披着宽大的黑袍在废墟里漫无目的的拾荒。传说漫游者源自一种特殊的基因病毒，被感染的人类会默默地加入到队伍中，谁也不清楚他们为何拾荒，也不知道那些破烂被运到哪里去，到底干什么用。安娜的母亲在安娜的父亲受伤后不久便失踪了，一次外出寻找食物时被基因病毒感染，成为了漫游者中的一员。安娜回到家后发现他们的家被入侵了，门前的食人草被特殊的菌类袭击，毫无声息地躺在地面。安娜抽出随身携带的刀，小心回到屋内探查情况，发现用来产生电力的生物细胞体被人偷走，储存电力的生物油桶也遭到破坏。而电力是维持父亲生命的必需品，同时也是生物无人机正常行动的保障。没办法，安娜只能求助自己的叔叔大胡子，寻求备用电池来替代生物细胞体产生电能。此时大胡子的院子中，一个人造的生化人被架子砸倒在地，失去了行动的能力。眼看着眼前的生化人再没有了利用价值，大胡子便让其中的一个小男孩了结他的生命。看着递过来的匕首，儿童心中并不想这样做，即便是生化人也有生存的权利。大胡子冷漠地说，他只是实验室的产物，受伤了就再也没有存在的价值。小男孩的表现迎来了其他孩子们的嘲笑，恼羞下拿着匕首疯狂地刺向生化人。安娜找到大胡子说明了来意，大胡子是城堡的联络者，院子中的儿童都是他圈养的，目的是为了抽取儿童身上的血液和城堡交换种子为生。城堡需要大量的儿童血液维持运转，所以提供给大胡子的种子只能收获一次果实，并不能繁殖。大胡子想生存下去，就只能定期向城堡提供新鲜的儿童血液。大胡子表示自己不做亏本的买卖，想要电力生物细胞的替代品，只能用新鲜的血液交换。为了父亲，安娜决定用自己的鲜血交换替代品。大胡子劝说安娜搬过来和他一起生活，不愿意做大胡子血奴的安娜一如既往地拒绝了他的建议。听到安娜的拒绝，便出尔反尔，将安娜直接扔出了屋子。不甘心被骗的安娜偷偷潜入到大胡子的仓库，看守仓库的小男孩并没有阻拦。接着安娜灌了一瓶生物油原液，又发现了一些正在培育的种子，顺便翻出一些放进了自己袋子里。回家的途中，安娜突然发现一架城堡的飞行器即将坠毁，冒着黑烟划过天空。本想上前查看一番，但是父亲的生命危在旦夕，只能先回家安顿好父亲。好在一切都只是有惊无险，电力顺利的恢复了。第二天，安娜急忙跑出家门，赶往坠机地点，发现一个女人正靠着一棵变异的大树旁不知生死。靠近后，发现变异的植物正在吸食女人的血液。安娜发现女人还活着，随即拔掉她身上的触手，并将她带回了家中。未来世界2170年，基因污染席卷了整个世界，土地无法耕种，动植物之间的边界越来越模糊，有很多杂交变异的生物，比如用肺呼吸的树，像蛇一样的食人草，可以和子弹一样快的萤火虫，以及能捕食人类的植物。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极有格调并且后劲十足的废土科幻片《维斯珀》。一个女人靠在基因变异的树干上生死不知，周围的变异植物正在用触须吸食女人的血液。安娜上前查看，发现女人还活着，便拔掉了女人脖子上的触须，将她带回家中，并为女人的伤口贴上自制的生物膜来加速伤口的愈合。第二天，女人醒了，看着周围陌生的环境，准备拿桌子上的刀防身。
可是腿上的伤太重，摔倒在地上。正在维护电力设备的安娜听到响动，跑到屋里和女人四目相对。女人和安娜说，和她一起的还有一个男人，那个人是她的父亲，他在城堡中拥有极大的威望，求安娜帮忙寻找他的父亲。如果成功找到他的父亲并提供帮助，安娜便可以获得想要的一切奖赏，甚至可以带安娜进入城堡学习尖端的生物基因技术。安娜答应他，日出后便会去坠机地点继续寻找。晚上，安娜和女人有一搭没一搭的聊着天，得知女人叫小美。这时，安娜的父亲突然毫无缘由地抽搐起来。安娜看着抽搐的父亲，束手无策。小美来到跟前，让安娜用力按住她的父亲，然后深吸了一口气，她的嘴唇变成了鲜红色，紧接着吻在了安娜父亲的嘴上。下一秒，安娜的父亲便安静地睡着了。安娜诧异地看了女人一眼，心想一个普通的人类怎么会有这样的能力？看着睡着的父亲，也没去多想，悬着的心也放了下来。第二天，安娜再次来到坠机地点，这次加大了搜索的范围，在一个隐秘的树林里发现了一架飞行器，里面确实躺着一个男人。就在安娜努力拉开飞行器的驾驶舱时，大胡子带着他圈养的孩子们也找到了这里。大胡子假情假意地说看到他们恢复电力很高兴，其实心里已经知道安娜偷了他的种子，但是基于安娜父亲的面子并没有挑拨。大胡子来到被撬开的舱门前，看着奄奄一息的男人，并没有想救助他，因为大胡子作为城堡的傀儡，也不满城堡中统治者的所作所为，内心对城堡中的人恨之入骨，只不过迫于生存不得不对城堡低头。男人想得到大胡子的帮助，大胡子反问男人，他们拿自己提供的血液用来做什么？男人沉默着没有说什么。下一秒，大胡子捂住男人的口鼻。安娜上前想要制止大胡子并救下飞行器里的男人，却被大胡子死死地按在一旁动弹不得。安娜眼睁睁地看着男人的生命迹象一点点的流逝，却无能为力。接着，大胡子在驾驶舱里发现了小美的腰带，觉得事情一定不会像眼前这么简单。大胡子让孩子们处理了现场的痕迹，以免城堡里面的人发现带来不必要的麻烦。安娜回到家里，小美询问事情的进展。安娜欺骗小美说并没有找到她的父亲，因为安娜一直想要去城堡学习更新的技术来破译目前变异的基因编码。如果说出实情，安娜怕小美做出出格的事情，毕竟这里是贫民区，没有人是大胡子的对手。小美一旦出事，安娜好不容易遇到的希望也将随之破灭。随后，安娜带着小美穿过沼泽，来到了她的秘密基地。小美看到这一屋子的奇异植物，瞬间呆住了。即便是在城堡资源那么富足的地方，眼前这些植物她也是没见过的。与其说是植物，更像是有思维的动物，不仅能与人互动，有的还能表达自己的喜怒哀乐，甚至当喜欢的人来到身边时会发出欢迎的光，美幻至极。经过几天的相处，小美被安娜的纯粹和善良所感动，彼此建立了深厚的友谊。第二天，安娜准备再次到大胡子的仓库偷一些种子用作研究。无人机被大胡子抓住，破坏了里面的稳定装置。看到安娜前来寻找无人机，隐晦地说出他知道安娜偷了他仓库中的种子，并且惩罚了看管仓库的孩子。就在大胡子转身的一瞬间，安娜抱着无人机跑了出去，急忙来到树林里，发现无人机已经没办法像往常一样飞行和交流，接着晃晃悠悠地飞到树林深处。安娜紧跟上去，下一秒震惊地发现了看管仓库的小男孩。原来大胡子所说的处理方式是把小男孩杀了。安娜惊恐地抱起无人机准备回家。另一边，大胡子思来想去，还是决定给安娜一点教训，命令孩子们追了上去。就在安娜跑回家的途中，大胡子的孩子们追上了她，将她按倒在地上。安娜想要挣脱，但却无济于事。接着，男孩在安娜的手上烙下一个血奴的标记，便离开了现场。回到家后，安娜心中无比委屈，抱住小美道出了她父亲已经被大胡子杀害的实情。小美不相信安娜说的话，让安娜带她去现场确认。当小美看到漂浮在水坑中的父亲，不敢相信的来到父亲身边失声痛哭。没想到才分别几天，现在就已经生死相隔。安娜害怕小美的哭声引来大胡子，急忙把她从水坑中拽上岸边，却无意间在小美的后背上发现了一道只有人造人才会有的生物接口。小美试探性地伸出手指接近接口，只见接口中伸出无数触角与安娜的手指相连。此时小美也承认了她是人造人的事实。她不同于其他没有思维的人造人，她是特别的，是她的父亲创造了她。在城堡里创造拥有智慧的人造人是死罪，这也是他们逃出城堡的直接原因。当安娜得知小美欺骗了她时，希望在这一刻也瞬间破灭，顿时无尽的愤怒涌上心头，捡起地上的泥土摔在小美身上，发泄着心中的怒火。身为人造人的小美，在确认了制造自己的父亲已经离世后，准备了结自己的生命。下定决心后，便向自己后背上的生物接口刺下去，剧烈的疼痛让小美发出痛苦的叫声。安娜听到声响跑进屋子里，与一心求死的小美纠缠在一起。经过安娜的劝导，小美暂时放下了轻生的念头。晚上，安娜询问小美是否可以研究一下她的基因，
因为小美和其他普通的生化人相比是那么的与众不同，肯定有不为人知的秘密隐藏在小美身上。也许解开小美身上的秘密，就能找到农作物不能繁衍的密码，从而改变贫民区世世代代被城堡统治的悲惨命运。小美同意了安娜的请求。经过安娜的解析，发现在普通植物 DNA 内核的外围，有一圈特殊的物质锁住了这些 DNA 的繁衍行为。安娜在小美的帮助下，解开了外围的封锁物质，然后把从大胡子那里偷来的种子放入到器皿里，提取出 DNA， 将它滴到生物板上。惊喜的一幕发生在安娜和小美的眼前，只见植物中负责繁衍的 DNA 融合到了一起。安娜激动地把结果告诉了父亲，自己找到了破解种子繁衍的钥匙，这也意味着贫民区再也不会挨饿。小美这时才明白，制造她的父亲带着她逃出城堡，也是为了让平民摆脱悲惨的命运。第二天，安娜再次前往废旧的实验室，准备把所有的器皿取出来，破解更多的种子。就在这时，大胡子闯入家中，发现了他一直在寻找的小美。大胡子为了利益，准备将小美交给城堡的人。看着小美并不愿意和他走，大胡子走到安娜父亲身边，欲将他身上的营养供给生物管拔掉，以此来威胁小美。小美迫不得已只能和大胡子一同离开。就在小美转身拿衣服的时候，大胡子震惊地发现小美原来是一个人造人。大胡子从来也没见过拥有智慧的人造人，便想把小美占为己有，接着用自己的手指想和小美身上的生物接口建立连接。但小美并不是普通的人造人，连接的意愿是由自己控制的。小美深吸一口气，接着嘴唇再次变得血红，想欺骗大胡子让他沉睡过去。可大胡子也看穿了小美的想法。就在这时，安娜赶了回来，冲向大胡子。小美也摆脱了大胡子的控制，随后二人经过一番缠斗将大胡子制服。安娜却没有杀了大胡子，想和他做一个交易。接着安娜把他已经破解了繁殖密码的事情告诉了大胡子。答应下来的大胡子返回自己的住处，路上大胡子越想越气，竟被一个13岁的小毛孩威胁了，决定把人造人小美的事情汇报给城堡，以解心头之恨。晚上，当安娜正在继续制作可繁育的种子时，窗外突然出现生物扫描的波动，正在慢慢接近房子。随之而来的一种土色未知菌类从门缝蔓延到屋子里，这些菌类无孔不入，繁殖的速度也是出奇的快。安娜和小美只能爬到桌子上躲避。就在菌类即将触碰到安娜的身体时，竟诡异地消散成烟雾。安娜和小美赶快捂住口鼻，以免吸入体内。当烟雾消散后，小美知道城堡里面的士兵很快就会找到这里。瘫痪在床的父亲想要为安娜做最后一些事情，劝说安娜和小美赶快逃走，他来拖延城堡里的追兵。另一边，大胡子出门准备和士兵们汇报情况，可迎接他的却是生命的终结。大胡子到死也不会想到，贫民区的人类对于城堡中的士兵来说，和人造人并没有任何区别。士兵找到安娜的家里，安娜的父亲坚定地牺牲了自己，为女儿的逃跑争取了宝贵的时间。安娜看着远处的火光，心里还是无法接受这样的结果。当安娜和小美穿过一处红色灌木的时候，安娜提示小美不要触碰到灌木的枝叶。接着城堡的士兵追了上来，碰到了灌木，只见数个发光的小点瞬间穿透了她的身体。紧接着又一名士兵追来，他翻开同伴的身体，原来这些发光的小点是变异的萤火虫。安娜和小美小心地在灌木周围躲藏，可还是被士兵发现了。在安娜和小美的配合下，士兵的枪被抢下。让安娜没想到的是，手中的生物枪只有经过特定匹配过的人才能使用。紧接着安娜灵机一动，把枪扔进灌木中，然后卧倒。下一秒，士兵就被变异的萤火虫撞成了筛子。二人脱离危险后，小美觉得这样下去只能连累安娜，因为城堡要抓的只是自己。经过这么长时间的相处，安娜早已把小美当成家人，并不愿意和小美分开。小美为了安娜的安全，还是使用了自己的特殊技能，让安娜沉沉睡去。当小美醒来时，已经是第二天的早晨。安娜回到已经被炸毁的家，在门前种下了几个经过基因破解的种子，这也许是对父亲最好的守护。就在这时，几个孩子出现在安娜的视野中，原来是曾经被大胡子圈养的孩子们。幸免于难的他们都已经无家可归。随后，安娜带着他们漫无目的的在荒野中游荡，一路跟随漫游者，想要搞清楚他们到底要到哪里去。经过漫长的路程，他们来到一个漫游者的聚集地，里面都是披着黑色斗篷的漫游者，而面前是一座比树还要高的木塔。安娜好奇地登上木塔，爬到木塔的顶端，远远望去，一座豪华且繁盛的世界就在视野的另一头。但此刻的安娜内心已经对城堡没有一丝向往。随后，她毅然决然地转过身，把手中被破解的种子撒向大海。好了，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咱们下个电影见，拜拜。